Hello， 大家，我是纹身师 LAO。那今天这节课呢，我们要来讲一下小猫的毛发该如何去做。那在选针方面呢，我用了一个03的圆针和一个07的排针。色料的话，我们还是一样稀释2杯色料，1杯1/2，1杯1/4和1杯全墨。嘴巴周围的毛发呢比较细小，颜色也比较浅，所以这块用了一个最浅的颜色，然后用圆针去给它做一些短的线条。然后至于它的胡须的部分的话，我们需要留白去做胡须之间的这种间隙的地方。那动物的毛发它有一个共同特征，就是中间深，两端比较虚。那如何去表现呢？其实就是通过我们改变手速和我们这个手的压力，也就是我们刺入深浅，就可以改变咱们做出来毛发它的这种深浅变化。那我们在做毛发的时候呢，也可以用叠加的方式，先从深色去做，然后再去叠加浅色。那也可以反着来。那这样的话，就是为了去营造毛发它的这个密集感和层次感。那像五官的部分，像眼睛的部分细节比较多，所以还是建议用圆针去处理。那接下来呢，就是用排针。那排针刺入的话是要有一个角度要求的，那这个角度一定要大于我们正常情况下去刺入的这个角度，并且针一定要侧着。那这样的话，我们再去做这个毛发的时候呢，多以用这个 M 型或者是 W 型来运针。那做毛发呢，还有一个比较重要的就是毛发的生长方向。那脸部呢，通常是以脸部中心向外去放射生长的。那特别是在脸部、耳朵周围，还有咱们的下巴和脖子这个区域。那短毛和长毛的表现方式呢也不同。短毛的话，我们可以用圆针去做一些细小线条、短线条。那长毛呢，我们尽可能的去用咱们这个排针侧针去清扫雾面的形式来表现。那根据毛发长短、软硬，我们也可以从不同力度的笔触上来表现。那软一点的毛发的话，我们就可以做的轻柔一些；那硬一点的毛发的话，我们可以适当的加重我们的这个笔触。